从气象局的雷达回波图，高屏地区出现一大片异常讯号，甚至连气象局长郑明典都截图贴脸书说这是非气象回波，难道是敌军干扰？是不正常的现象，但是这个现象不足以证明它是电站干扰。参谋本部澄清没有发现异常电波，比较一般云雨带的气象回波图，有绿色、黄色、橘色不同色层，代表水汽多寡。不过所谓的非气象回波图，则是几乎都是同样的橘色或黄色，形状也呈现块状或者平行的条状，和气象图差很大。飞行体它要干扰地面的雷达所释放出来的铝箔片。战机靠空抛射干扰丝，再加上风吹扩散效应，也会造成类似大范围的干扰讯号。不过不得不注意，共军电侦机频频侵扰台海。无论是解放军运8或者运9电侦机，除了收集雷达讯号，同步发出干扰电波进行电子作战，影响雷达、卫星侦测、掩蔽行动，更进一步掩护大部队对台攻击。它会是一个军事行动的前奏，比较大规模行动的一个搭配。中共电站干扰除了军机，还有脉冲弹、靠小核弹高空引爆，制造大面积干扰讯号，瘫痪电子仪器运作。国防部2020年的中共军力报告书更直指共军积极发展电子作战能力，不过台湾资通电军也能反制。我们的实力有没有办法让对方不能动？只能让它局部产生影响，不可能到全面。面对解放军对台侵扰不断，全国上下紧盯共军动态，连气象雷达都可能有蛛丝马迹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